在高雄啊，今天上午雨势也不大，不过呢，今天清晨开始啊，就刮起了强风，其中有一棵路树呢，疑似之前就被虫咬过，这个大风一吹，它就连根拔起，横躺在车道上。而另外，在当地的三多还有自强路口，也有4部的重型机车被吹倒了。好，画面中您看到啊，4部的重型机车都是进口的，从这个停车格呢，直接倒在了人行道上，车主看到真的是好心痛。那么可见当时呢，在这个高雄地区风力是有多么的强劲。另外，在高雄市民生跟达人路口有一棵路树，疑似是因为虫蛀过，加上强风被吹倒，横躺在马路中央。警方获报之后，已经在现场拉起了封锁线，也提醒如果说当地的居民呢要经过附近的话，一定要特别留意。